大家好，你已经看到数位科技如何转变我们的日常生活了。现在让我们谈谈更实用的层面，对您来说，网络商机的成长实际上代表什么呢？在这部影片当中，我们将讨论创造网络门面的核心项目，这些项目与您的商家的关联性是什么？你又该如何从哪里开始？假设您是一位技师，您的业绩透过口耳相传而迅速成长，目前您还没有任何的网络门面，但是您希望现在呢，可以让您的事业更上一层楼，建立网络门面能为您的商家带来什么样的帮助？数位化的最大优点就是能够享有搜寻的好处。拥有网络门面意味着，当有人在网络上搜寻类似您这样的商家的时候，就会看到您的资讯。假设有人搜寻台北修车技师，您的商店就会显示在结果中，您的商家要如何从中获益呢？当客户点击连结前往您的网站的时候，有太多资讯可以供他们查看了。他们可能观看您张贴的影片，内容关于汽车保养，就可以展示您的专业知识。他们也可以阅读其他客户所留下的意见回馈，他们可以浏览收费标准，在地图上找到您的商店，或是发现您提供半径50公里内的免费拖吊服务。也许他们会填写表单提问，或者是要求报价。他们甚至可以连接到您的社群媒体网站，并在此找到更多知识、相片和影片。您可以不用一开始就在网站上提供这所有的功能，但这些例子能让您大略了解数位化可以为您带来众多的益处。您知道吗？还不止如此哦，您还可以获得极具价值的潜在客户深入分析资料，包括他们想要什么，以及如何提供这些内容给他们。怎么办到的呢？数位科技可以让您放送指定目标广告，让使用者在寻找与您有关的商品的时候，能适时看到您的资讯。举例来说，透过搜寻广告服务，您就可以向潜在客户放送广告，例如搜寻台北汽车维修的使用者。此外，你也可以限制广告只在店铺的某个半径范围内显示，并且学习使用分析工具来了解使用者是否点击了您的广告、造访了您的网站，以及采取了某些行动，例如填写表单或者是观看影片。很棒吧？如何开始呢？首先，别担心太多，现今可用的工具和技术都很容易学习，简单易用，而且方便取得，其中许多还可以免费使用。事实上，对于多数的商家来说，数位化最大的挑战并非熟悉数位工具，而是整合一切，制定计划。那我们也准备了大量的影片，协助您完成后续步骤。不过现在，我们先迅速浏览一遍您可能需要思考的主要项目。首先是范围，这也包括了网页、行动装置和社群媒体等等。您想从哪里开始，又想朝哪里前进呢？接下来是技术和内容，你要决定是否要自己建立网站和准备广告素材等方面，这个可能需要较多的时间，你也可以寻求他人协助，那么这个呢，可能需要较高的费用。最后必须考虑的是费用和时间，设定符合实际的预算以及可以达成的日程表和里程碑，然后全力以赴的达成计划。每一天都有数以千计的小型企业业主在运用网络拓展事业，接触世界某个角落的客户跟接触全世界的客户相比，两者商机差距之大是无法忽视的。要踏进数位领域，现在就是最好的时机。
现在我不上网，不再只是为了收电子邮件，无论是与亲朋好友聊天，我采买每周食物，寻找新的度假地点，或研究当地有什么好玩的。上网早已是我们日常生活的一部分，随着我们上网的时间越来越长，数位商机也越来越多。感谢内容创作者、商家和应用程式开发人员，他们持续开发全新的购物、学习和通讯功能，让我们享受不断进化的线上服务。因此，无论您是商家老板，或是想在某间公司工作，要亲身投入数位世界，发掘一展长才的机会，现在就是大好时机。但要从哪里开始呢？就从这里开始。Google 数位学程会以简单明了的方式引导您了解数位行销的概念，您将获得充足的知识，信心满满上路。无论是内容行销、数位广告、行动行销或线上销售产品，我们都准备了简短的影片课程和小测验，方便您快速上手及温故知新。您可以学到如何拟定数位业务策略，改善网站在搜寻引擎上的排名，以及如何使用分析工具来了解数位行销成效。只要您感兴趣的主题，我们都有合适的课程来协助您达成线上目标。这些数位行销主题皆由专家设计，您可以按照自己的步调学习，分段学习课程，或是一次学完多个主题都行，时间地点也能自行决定。如果想充分发挥整个课程的最大效益，建议您完成所有主题和最后的认证考试，便可获颁正式的 Google 数位学程证书。此证书由 Google 与美国互动广告局合作颁发。无论您的程度如何，或是想达成什么目标， Google 数位学程都能协助您培养数位行销技能。现在就开始着手改善数位业务成效，为您的履历加分，或学习新知，增长见闻吧。